下面我要拍的是松茂部落底下的那个这是索鲁古岛的桥，在这儿，桥好美啊！你看，帮你照这个溪。哎，那个是不是就是那个什么？你说什么？那个松茂的那个台阶啊？就这个吧？这是环流丘。对对，环流丘嘛，哈。没错。这是很漂亮的环流丘。哇，谢谢洪董。嘿，今天带我来这儿，真是幸运啊！哎呀，好美好美！第一次，11年来第一次拍这个雪景，哇塞，好礼物！哎呀，好好，没有来赏雪的人，可以拍起来给你欣赏。柳丘，对，再绕一遍，哇塞，哎，昨日礼拜，今天也是爱你，拜。